第33章，萧长琴短，一流黄。第1集。上回说到，武当四侠将陌生谷的尸身下葬，随后先行回武当去了。你四师伯叫你小心，别受我这妖女迷惑。宋青书是前车之鉴，是也不是？你怎知道？你有顺风耳吗？哼，我说啊，宋大侠他们事后追想，定不怪宋青书宵禁之心，反而会怪周姑娘红颜祸水，毁了一位武当少侠。其实宋师伯他们都是明理君子，怎能胡乱怪人？哼，越是自以为是君子的，越会胡乱怪人。行了，快去救你的周姑娘吧，别要落在宋青书手里，你可糟糕了。我为什么糟糕？张无忌去签了坐骑，和赵敏并骑直奔关内，心里惦记着义父倘若落入了丐帮之手，丐帮要以他来挟制明教，眼前当不至对他有所伤害，只屈辱难免。但是只若冰清玉洁，遇上了陈友谅之险毒，宋青书之卑鄙，若欲逼迫唯有一死。言念及此，恨不得插翅飞到卢龙。但是赵敏身上有伤，不能无眠无休地赶路，在他面前又不敢显得太过关怀周芷若。当晚两人在一家小客店中歇宿，张无忌躺在炕上越想越担心，走到赵敏窗外，但听他呼吸调匀，正自香梦沉酣。他到柜台上取过笔砚，撕下一页账簿，草草留书，说道：为救义父，事在紧急，决意连夜赶路，事成之后当谋良物，嘱他小心养伤，缓缓而归。将那页账簿用石砚压在桌上，跃出窗外，向南疾奔而去。次晨购买马匹，一路不住换马，连日连夜的赶路，不数日间已到了卢龙。但如此快追，中途并未遇上陈友谅和宋青书，想是他晚上赶路之时，陈宋二人和掌拨龙头正在客店之中睡觉，是已错过。卢龙是河北重镇，唐代为节度使驻节之地，宋金之际数度用兵，大受摧破，元气气自未复，但仍人烟稠密。张无忌走遍卢龙大街小巷、茶楼酒馆，说也奇怪，竟一个乞儿也遇不到。如此一个大城，街上竟无花子，此事大非寻常。陈友谅说丐帮再次聚会，当非虚言，像是城中大大小小的花子都参见帮主去了，只需寻访到他们聚会之所，便能探听到义父和芷若是否真的为丐帮请去。这样想着，张无忌在城中庙宇、祠堂、废园、矿场到处查看，找不到端倪，又到近郊各处村庄踏勘，仍不见任何异状。到的傍晚，他越寻越焦躁，不由得思念起赵敏的好处来。倘若他在身旁，我绝不知这般束手无策。无奈之下，张无忌只得到一家客店住宿，用过晚饭后小睡片刻，挨到二更时分，飞身上屋，游目四顾，四下里一片宁静，更无半点江湖人物聚会迹象。正烦恼间，忽见东南角一座高楼上兀自亮着火光。哎，此家非富即贵，该和丐帮拉扯不上关系。有人？莫非有绿林豪客到这大户人家去作案？左右无事，便去瞧瞧。张无忌展开轻功，奔到了那巨宅之旁。
纵身翻过围墙，忽听得里面有人声。哎，陈长老爷忒煞多事，明明严定正月十六大伙在老河口聚集，却有急足快报传下讯来，要咱们在此等候。哼，他又不是帮主，说什么便得怎么，岂有此理。哼，这个声音洪亮，语带气愤，说的显然是丐帮中事。张无忌听清之后不免心中大喜，他认出了这个声音，正是丐帮的掌棒龙头。这时只听里面传出来一个粗犷的声音：哎呀，冯兄弟切勿动怒，陈长老是挺了不起的，那个他奶奶的金毛狮王谢逊，江湖上这许多人寻觅了二十多年，谁也抓不到一根狮毛的屁影子来闻闻，陈长老却将他手到擒来。别说本帮无人可及，武林之中又有哪一人能办到啊？张无忌悄悄逼近，听得刚刚传来的声音又惊又喜。他当日在弥勒庙中曾听到过这粗犷的话声，知是丐帮帮主石火龙，心想义父下落已知，丐帮中并无如何了不起的高手，相救义父当非难事，凑眼到长窗缝边向里张望，只见石火龙居中而坐，传功执法二长老、掌棒龙头及三名八代长老坐在下手，另有一个衣饰华丽的中年胖子，衣饰形貌活脱是个附身，背上却也附着六只布袋。哦，是啊，原来卢龙有个大财主是丐帮弟子，叫花子在大财主屋里聚会，却是谁也想不到的了。这陈长老即传来急讯，要咱们在卢龙相后，那定有他的道理。咱们图谋大事，他奶奶的勿当小心谨慎。帮主明鉴，江湖上群豪寻觅谢逊，为的是要夺取武林至尊的屠龙宝刀，现下这把宝刀既不在谢逊之手，无论怎么软骗硬喝，他始终不肯吐露宝刀的所在。咱们突然得到了一个瞎子，除了请他喝酒吃饭又有何用？你兄弟说不如狠狠地给他上些刑罚，瞧他说是不说。哼，不妥不妥，用硬功夫说不定反而坏事，咱们等陈长老到了再从长计议啊。石火龙摇手不允，听了这话，掌棒龙头脸露不平之色，四怪帮主什么事都听陈友亮的主张。跟着石火龙取出一封信来交给掌棒龙头。哎呀，冯兄弟，你立刻动身前赴濠州，将我这封信交给韩山童，说他儿子在我们这儿平安无事，只需韩山童投诚本帮，我自会对他儿子另眼相看。这送信的小事似乎不必由兄弟亲自走一趟吧？这半年来韩山童等一伙闹得好生兴旺，听说他手下他妈的什么郭子兴、什么朱元璋、徐达、常遇春、汤和、邓玉，打起仗来都很有点臭本事。这次要冯兄弟亲自出马，一来是要说他韩山童归附本帮，服服帖帖，又需查看他自己和手下那些大将有什么打算，二来探听这一路明教人马有他妈什么稀奇古怪。哎呀，冯兄弟肩上的担子非轻，怎能说是小事啊？哎，石火龙这番话下来，掌棒龙头不敢再说什么，只得遵帮主吩咐，接过书信向石火龙行礼出厅而去。张无忌再听下去，只听他们竟说些日后明教少林、武当、峨眉各派归附之后，丐帮将如何兴盛威风。这石火龙的野心似反不及陈友谅之大，言中之意只需丐帮独霸江湖、称霸武林，
便已心满意足，却没想要得江山做皇帝，粗言秽语说来鄙俗不堪。他听了一会儿，心感厌烦。看来义父和芷若便囚在此处，我先去救了出来，再将这些大言不惭的叫花子好好惩戒一番。张无忌轻轻跃上一株高树，四下张望，见高楼下有十来名丐帮弟子手执兵刃来往巡逻，料想便是囚禁谢逊和周芷若之所。他溜下树来，眼进高楼，躲在一座假山之后，待两名巡逻的丐帮弟子转身走开，便即窜到楼底，纵身而上。但见楼上灯烛明亮，他俯身窗外倾听房内动静，听了片刻，房内竟半点声息也无。哎，怎么一个人也没有？难道竟有高手暗伏在此，能长时间闭住呼吸？又过一会儿，仍听不到呼吸之声。张无忌探身向窗缝中张望，见桌上一对大蜡烛已点去了大半截，室中却无人影。楼上并排三房，眼见东厢房中无人，又到西厢房窗外窥看，房中灯火明亮，桌上杯盘狼藉，放着七八人的碗筷，杯中残酒未干，菜肴出动，却一人也无，似乎这些人吃喝未酒便即离房他去。中间房却黑洞洞的，并无灯光。他轻推房门，里面上着门栓。义父，你在这吗？义父，看来义父不在此处，但丐帮人众如此严密戒备，却是为何呢？难道有意的使者虚知，虚者实知吗？突然，张无忌闻得一阵血腥气从中间房传出，他心头一惊，左手按在门上，内力微震，咯的一声轻响，门栓从中断截。他立即闪身进房，接住两截断折的门栓，以免落地出声。只跨出一步，脚下便是一绊，香处处软绵绵的，似是人身。他俯身摸去，却是个尸体。这人气息全无，脸上兀有微温，显示死去未久。摸索此人头颅，小头尖腮，并非是谢逊，当即放心，跨出一步，又踏到两人尸身。他伸指在西边板壁上戳出两个小孔，孔中透进烛光，只见地下横七竖八的躺满了尸体，尽是丐帮弟子，显然都受了极重内伤。他提起一尸，撕开衣衫，但见那个人的胸口拳印宛然，肋骨齐断，拳力威猛非凡呢。张无忌在房中四下查看，果见墙角上用尖利之物刻着个火焰的图形，那正是明教的记号。又见窗栓折断，窗户虚掩，内心不禁大喜，原来义父大展神威，击毙看守人众，自己杀出去了。是了，适才我见这楼上黑影闪动，便是义父脱身而去了。只不知义父如何会遭丐帮擒去，想是他老人家目不见物，难以提防丐帮的诡计。他们若非用蒙汗药物，便是用绊马索、倒钩、渔网之类物事擒他。他心中喜悦不胜，走出房外，缩身门边向下张望，见众丐兀自来回巡逻，对楼上的变故全不知情。义父离去未久，快去追上了他，咱爷儿俩回转身来，闹他个天翻地覆，方教群丐，置我明教的手段。
他想起适才见那黑影向西方而去，便纵身跃起，在一株高树上一点，跃出围墙，提气向西急奔。沿着大路追出数里，来到一处岔道，四下寻找，见一块岩石后画着个火焰记号，指向西南的小路。张无忌大喜，心想义父行踪已明，历时便可会见呐。明教中诸般联络指引的暗号，他曾听杨潇详细说过，又见这火焰记号虽只寥寥数画，但勾画苍劲，若非谢逊这等文武全才之士，明教中没几人能画得出来。此时他更无怀疑，沿着小路追了下去，直追到沙河驿，天已黎明，在饭店中胡乱买了些馒头充饥，更向西行，到了榛子镇上。只见街角墙脚下，哎，会这个火焰记号，指向一所破祠堂，他心中大喜，料想义父定是藏身其间。走进门去，只听得一阵呼吆喝六之声，大厅上围着一群泼皮和破落户子弟，正自赌博，却是个赌场。赌场庄头见张无忌衣饰华贵，知道是位大豪客来了，忙笑吟吟的迎将上来。哎，公子爷，哎，快来治两手啊！你手气好，杀的三个同桌。哎，你们快让位给公子爷，大伙端定银子出钱，好让公子爷双手捧回府去啊！张无忌眉头一皱，他用眼睛一扫，见众赌客中并无江湖人物，他一着急，冲着赌场高声呼唤：“义父，义父，您老人家在这儿吗？”庄头，你可曾见到一位黄头发、高身材的大爷进来？啊，是一位双目失明的大爷。笑话奇谈，天下竟有瞎子来赌头子的，这瞎子是失心疯了吗？张无忌追寻义父不见，心中已没好气。此时听着庄头出言不逊，辱及义父，他踏上两步，将他一把抓起，走到门口轻轻一送，人已掷上了屋顶。接着张无忌推开众人，拿起赌台上的两锭大银。公子爷把银子捧回府去了。说完他把银子揣在怀内，大踏步走出祠堂。众泼皮惊得呆了，谁敢来追啊？等他走远，这才大喊大叫。他续向西行，不久又见到了火焰记号。傍晚时分到了丰润，那是冀北的大城，依着记号所指，寻到一处粉墙黑门之外，但见门上铜环擦得晶亮，墙内梅花半开，是家优雅精洁的人家。他拿起门环轻敲三下，不久脚步细碎，黑门呀的一声开了，鼻中先闻的一阵浓香。应门的是个身穿粉红皮袄的小环，对着张无忌抿嘴一笑：“相公贵姓啊？今儿有闲来坐坐，姐姐可开心了。”那小环说着，左手便搭到了他肩头，窘得张无忌满脸通红，急忙避开。敢问姑娘，见姓张，有一位谢老爷子和一位姓周的姑娘，可是在这儿吗？这是梨香院啊，你要找周仙仙该上碧桃居去。你给哪一个小妮子迷得失了魂，上梨香院来找周仙仙了？张无忌恍然大悟，原来此处竟是所妓院。对不起。别走啊，公子爷，我家姐姐哪一点比不上周仙仙，你偏可以做不得。这么一闹，张无忌心神半晌不得宁定，眼见天色将黑，夜晚间只怕错过了路旁的火焰记号，
便找了一家客店歇宿，心头思潮起伏。哎，义父怎的又去赌场又去妓院呢？他老人家此举到底含着什么深意？对了，义父双目失明，怎能一路上清清楚楚地留下这许多记号？难道是敌人故意假冒本教记号戏弄于我，甚至是引我入伏？哼，变龙潭虎穴，好歹也要闯他一闯。次晨起身，在丰润城外又找到了火焰记号，仍指向西方。午后到了玉田，见那记号指向一家大户人家，这家门外悬灯结彩，正做喜事，灯笼上写着知子于归的红字，看来是女儿出嫁。锣鼓吹打，贺客迎门。张无忌这次学了乖，不敢直入打听谢逊下落，而是混在贺客群中查看，未见异状，便即出来找寻记号，裹在一株大树旁又找到了。火焰记号引着张无忌自玉田而至三河，更折而向南，直至香河。此时他已然想到，多半是丐帮发现了自己的踪迹，是调虎离山之计，想要把自己远远引开，以便放手干了阴毒勾当。他虽焦急，却又不敢不顺记号而行，只怕记号确是谢逊和周芷若所留。倘若他们正给厉害敌人追击，奔逃之际沿路留下记号，只盼我赶去救援。我若自作聪明竟反卢龙，义父和芷若竟而因此遭难，那可如何是好？事已至此，只要跟着这火焰记号追他个水落石出。然而自香河而宝城，再向大白庄、潘庄已趋向东南，再到宁河，自此那火焰记号便无影无踪，再也找不到了。张无忌在宁河细细查查，不见有丝毫异状，便知果然是丐帮将他引到了这里。想到自己白白的奔驰数日，心中不禁恼怒，当下便买了匹坐骑重回卢龙，在旧衣店买了件白色长袍，借了朱笔在白袍上画了个极大的火焰，决意堂堂正正的以明教教主身份硬闯丐帮总堂。第二集，上回说到张无忌重回卢龙，决意硬闯丐帮总堂。他换上白袍，大踏步走到那财主巨宅门前，只见两扇巨大的朱门紧紧闭着，门上碗口大的铜钉闪闪发光。他双手推出，砰的一声，两扇大门飞起，向院中跌了进去。乒乒乓乓一阵响亮，两只大金鱼缸给打得粉碎。这数日之中，他既挂念义父和周芷若的安危，又连遭戏弄，在冀北大绕圈子，心中郁怒难宣。这时回到丐帮总舵，决意大闹一场。丐帮众人听了，快叫石火龙出来见我。什么人？谁？干什么的？院子中站着丐帮的十多名四五代弟子，见两扇大门陡然飞起，已大吃一惊，又见一个白衣少年闯进，当时有七八人同时呼喝迎上拦住。张无忌双臂一震，七八名丐帮弟子砰砰连声直摔出去，只撞了一排长窗尽皆稀烂。他穿过大厅，砰的一掌又撞飞了中门，见中厅上摆着一桌筵席，石火龙居中而坐。一干丐帮首领听得大门口喧哗之声，正派人出来查询，张无忌来得好快，半路上迎住那匆匆出来查问的七代弟子，披胸抓阵，便向石火龙掷去。那财主模样的主人坐在下手，
眼见那七代弟子向席上飞来，伸臂往那个人的身上抱去，一抱抱个正着，但觉一股劲力排山倒海般撞到他脚下，即使千斤撞，要待稳住身形，不料噔噔噔连退七八步，背心靠上了大柱，这才停住。他双手一松，将那七代弟子抛在地下，一口气喘不过来，全身瘫软倒在柱边。群盖见此情景，无不骇然。好厉害，什么人呢？这是张无忌一声冷哼，目光扫视着群盖，突然咦的一声，显得惊喜焦急。原来他见圆桌左手坐着个少女，赫然便是周芷若，而周芷若的身旁坐着的却是宋青书。宋青书一见是张无忌，眼中机遇喷出火来。张无忌，你芷若，无忌哥哥。周芷若惊呼一声站起身来，可身子一晃便委顿在地。张无忌吃了一惊，抢上前去俯身抱起。他身子尚未挺直，背上啪的一声，砰的一响，已让宋青书击了一掌，再给另外一名丐帮高手打中一拳。张无忌此时九阳神功早运遍全身，这一掌一拳打在背上，掌力全力尽数卸去。他抱起周芷若，纵身跃回院子。哎，芷若，义父呢？我，他老人家可好吗？我给他们点中了穴道。义父呢？不知道啊，我给他们请来此处，一直不知义父他老人家的下落。张无忌在他腿关节上推拿了几下，将他放落。哪知周芷若给点中穴道的手法甚为特异，他这两下推拿竟不奏效。周芷若双足着地，却似不能站直，两膝一弯便即坐倒。群盖纷纷离座，走到阶前。阁下便是明教张教主了？不敢，在下擅闯贵帮总舵，还起使帮主，恕过无礼之罪。张教主近年来名震江湖，在下如雷贯耳啊，今日见到老兄身手果然厉害的紧，他妈的佩服佩服。在下来的鲁莽，倒叫史帮主见笑了。我义父金毛狮王在哪里？请他老人家出来相见。这哎呀，张教主年纪轻轻，说话却如此阴损。我们一番好意，请谢师王来，喝一杯酒。哪知谢师王不告而别，还下重手伤了毕帮八名弟子。他奶奶的，这笔账不知如何算法，却要请张教主来打打算盘了。那八名丐帮弟子，果是我义父以重手拳所杀。看来他老人家确已不在此间，但到了何处呢？那这位周姑娘呢？贵帮又为什么将她囚禁在此？这个，人说明教张无忌武功虽强，却是个蛮不讲理的小魔头。今日一见，我怎么蛮不讲理了？这位周姑娘乃峨眉派掌门，名门正派的首脑人物，跟贵教旁门左道之事又有什么干系？这位宋青书兄弟是武当派后起之秀，他和周姑娘郎才女貌，珠联璧合，正是门当户对，一双良好。他两人双双路过此间，丐帮邀他二位做客，共饮一杯，何以明教教主竟来横加干预？真是好笑啊，好笑啊！若说周姑娘是你们的客人，何以你们又点了她穴道？周姑娘一直好好的在此饮酒，谈笑自若，谁说是点了她穴道？丐帮和峨眉派渊源极深，世代交好。峨眉派创派祖师郭女侠是毕帮上代黄帮主的亲生女儿，
毕邦上代耶律帮主是郭女侠的亲姐夫，武林中若非乳臭小儿的无知之辈，这些史实总该知晓，我们丐帮岂能得罪现任峨眉派掌门？张教主信口雌黄，怎不叫天下英雄耻笑？哼，如此说来，周姑娘是自己点了自己穴道了？那也未必，这儿人人亲眼目睹，张教主飞纵过来，强加非礼，一把将周姑娘抱了过去。周姑娘挣扎不服，尊驾自是顺手点了她穴道。张教主，虽说英雄难过美人关，可是如此大庭广众之间，众目睽睽之下，张教主这等急色举动，不是太失自己身份了吗？你，张无忌的口才本就远远不及陈友谅，给他这么反咬一口，急怒之下更难分辨，气得脸色铁青。如此说来，你们定是不肯告知我义父的行踪了。张教主，贵校光明使者杨潇当年奸杀峨眉派几小妇女侠，天下武林同道无不发指，你如自恃武功高强，又来干这种卑鄙龌龊的勾当，只怕难逃公道。芷若，你倒说一声，他们如何掳劫你来此处？周芷若连说了三个我字，忽而身子一斜晕了过去，群盖这时炸了锅，纷纷鼓噪。陛下魔头杀人了！张无忌鼻尖不遂，害死了峨眉派掌门。杀了淫贼张无忌，为天下除害。是，为天下除害。杀了张无忌！你们杀了张无忌！杀了！这帮可恶的叫花子，擒贼先擒王，只要抓住了石火龙，好歹着落在他身上，先逼问出义父的下落。石火龙！张无忌大踏步向前，便向石火龙冲去，掌棒龙头和执法长老双双拦上，掌棒龙头挥动铁棒，执法长老右手钢钩，左手铁拐，两个人三件兵刃同时向他打来。张无忌一声轻笑，他乾坤大挪移心法使出，叮当一声响，执法长老右手钢钩隔开了掌棒龙头的铁棒，左手单拐向他斜下砸去。这小子武功怪异，大伙小心啊！传功长老说着，呼呼两刀，劲道刚猛，连砍张无忌胸口小腹。张无忌见他招数凌厉，叫了声好刀法，即侧身避开，左手的食指点向他的大腿。传功长老长刀圈转，横刀向张无忌手指削去。这一下变招既快，刀锋来势更不差了一毫，单此一刀已是武林中罕见的高招。这传功长老刀功不俗，想该帮名扬江湖百年不衰，帮中卧虎藏龙，国有杰出人才。那日张无忌在弥勒庙中曾见玄冥二老和丐帮高手交战，只是深藏树中不敢探手，所见不切，此刻亲自交手，才是传功执法两长老足可列名当世一流高手。掌棒龙头火候较浅，却也只稍逊一筹而已。又想赵明手下的八臂神剑方东白当年也是丐帮长老，丐帮开帮数百年，帮中高手果然了得。片刻之间，丐帮三老已和张无忌拆了二十余招，斗得难解难分。快打狗阵！陈友谅一句高呼，群丐登时摆起阵来，他们呵呵高呼，刀光似雪，二十一名丐帮好手各执弯刀，将张无忌围在该心。这二十一人或口唱莲花落，或呻吟呼痛，或伸拳猛击胸口，或高叫。张无忌先是一怔，随即明白这些古怪的呼叫举动只在扰乱敌人心神。只见群盖脚步错杂，然进退趋避却严谨有法。大伙上啊！掌棒龙头一声大呼，
同时手中的铁棒向张无忌胸口点到，执法长老的钩拐也舞成两团雪花急卷而至。张无忌先向左冲，身子却向右方斜了出去，乾坤大挪移手法始将出来，但见白光连连闪动，噗噗噗之声不绝，打狗阵群盖手中的弯刀都让他夺下抛上，一柄柄都插在大厅的正梁之上。21柄弯刀整整齐齐列成一排，每柄刀都没入目中持续。张无忌，你还不住手？张无忌回过头来，只见陈友谅手中又执一柄长剑，剑尖指在周芷若后心。此时周芷若已然醒转，却毫无招架之力。百年来江湖上都说明教、丐帮、少林派，教派以明教居首，帮会推丐帮为尊，各位如此作为，也不怕辱没了洪七公老侠的威名？陈长老，你放开周姑娘，我们跟张教主决一死战，丐帮倾全帮之力只躲不下明教教主孤身一人，就要出此下策，咱们大伙还有脸面做人吗？传功长老，你别动怒，大丈夫宁斗智不斗力，张无忌，你还不束手待缚？也罢，今日叫张无忌见识了丐帮的威风。张无忌突然间倒退两步，向后一个空心筋斗凌空落下，双足已骑在丐帮帮主石火龙的肩头，他右掌平放在石火龙的顶门，左掌拿住他后颈的经脉。这一招圣火令武功竟如此轻易得手，连张无忌自己也颇出意料之外。他原意是使一招怪招，出其不意的欺进石火龙，心中算足了三招厉害后招，要快如闪电的将石火龙擒拿过来，只怕陈友谅心狠手辣，说不定真的会向周芷若猛下毒手。哪知他所想好的三招厉害杀手竟一招也使不上，石火龙不经招架便已受擒。他骑在石火龙肩头，犹如儿童与大人戏耍一般。群盖见帮主遭擒，齐声惊呼：不住不住不住。张无忌右手手掌平平按在石火龙顶门的百会穴上，那百会穴是足太阳经和督脉之交，最是人身大穴。他只需掌力轻轻一吐，石火龙立时经脉震断而毙。群盖谁也不敢动他。一阵呼喝过后，大厅上突然间一片寂静，人人睁大了双眼望着张无忌和石火龙，不知如何是好。正在此时，忽听的屋顶上传来轻轻数响琴箫和鸣之声，似是有数句摇琴数支洞箫同时奏鸣，乐声飘渺婉转，若有若无，但人人听得十分清楚，只是呼东呼西，不知是从屋顶的哪一方传来。张无忌大奇，实不知这琴箫之声是何含义。何方高人驾临丐帮？倘若明教群魔，不妨就此现身，何必装神弄鬼？摇琴声铮铮铮连响三下，忽见四名白衣少女分从东西檐上飘然落入亭中，每个人的手中都抱着一具摇琴。这四句琴比寻常的七弦琴短了一半，窄了一半，但也是七弦齐备。四名少女落下后分占亭中四方，跟着门外走进四名黑衣少女，每人手中各执一支黑色长箫，这箫却比常见的洞箫长了一半。四名黑衣少女也分占四角，四白四黑交叉而立，
八女手中的瑶琴洞箫似均为金属所制，长短尺寸可作攻防兵刃。八女站定方位，四具瑶琴上响起乐调，接着洞箫加入合奏，乐音极尽柔和优雅。张无忌不懂音乐，然觉这乐声婉转悦耳，虽身处极紧迫的局面之下，也愿多听一刻。悠扬乐声之中，缓步走进一个身披淡黄轻纱的女子，她左手携着一个12、13岁的女童，那女子约莫26、27岁年纪，风姿绰约，容貌绝美，只是脸色太过苍白，竟无半点血色。那女童却相貌丑陋，鼻孔朝天，一张阔口露出两个大大门牙，只有凶恶之态。她一手拉着那个美女，另一手却持一根青竹棒。群盖一见这两个女子进来，目光不约而同的都凝视着那根青竹棒。张无忌见着许多女子进来，自觉仍骑在石火龙肩头，未免太过儿戏，但是陈友谅的剑尖不离周芷若的后心，自己可不能轻易放了丐帮帮主。但见群盖人人目不转睛地瞪着那女童手中的竹棒，似乎天下唯有这根竹棒才是第一要紧的物事。什么白衣少女、黑衣少女、黄山美女，以及这个丑女童本人，竟是通通视若无物。第三集，上回说到，群盖瞪着那女童手中的青竹棒，竟是对场中的诸多不速之客视若无物。张无忌心中暗暗诧异，打量着竹棒时，只见那棒通体碧绿，金光溜滑，不知多少年来经过多少人的摩挲把弄，但除此之外却也别无益处。那黄山美女目光一转，犹似两道冷电掠过大厅上众人，最后停在了张无忌脸上。张教主，你年纪也不小了，正经事不干，却在这儿胡闹。黄山女子这几句话中微含责备之意，但词语颇为亲切，犹似长姐教训幼弟一般。丐帮的陈长老以卑鄙手段制住我的同伴，我只好擒住他们帮主。将人家帮主当马骑，不太过分一点吗？我从长安来，道上听人说您叫教主是个小魔头，今日一见。张无忌，你这小淫贼，快快下来。石火龙突然大叫，一面还想伸手去扳张无忌的腿，苦于后颈经脉被拿，半点劲道也使不出来。张无忌听他当着妇道人家斥骂自己为小淫贼，又羞又怒，左手一股内力从他后颈透了过去。石火龙全身酸麻难当，忍不住大声呻吟起来。群盖见张无忌如此无礼，而本帮帮主却又这等孱弱，无不羞愤焦急，均觉石火龙在敌人手下居然出声呻吟，实大是英雄好汉的身份。别说他是江湖上第一大帮之主，便寻常一个丐帮弟子，也不该对敌人这等示弱。张无忌，你放开我们石帮主，我便收剑如何？陈友谅不待对方答应，当即还剑入鞘。他料得这一招必可收效，果然见张无忌身形一晃，已站在了周芷若的身边。张无忌见周芷若双眉深锁，神情委顿，不由得甚是怜惜，扶他在亭中一张石骨凳上坐下。陈友谅方又转向那黄山美女，拱手见礼。
方驾会临毕邦，不知有何教言，尊姓大名，可得见识否？这位小姑娘，你这根竹棒是哪里来的？混元霹雳手程坤在哪里？请他出来相见。张无忌听到混元霹雳手程坤妻子，心下大奇，却见陈友谅脸上陡然变色，但是神色又迅即凝定。混元霹雳手程坤，那是金毛狮王谢逊的师父，你该问名叫张教主才是。阁下是谁？在下姓陈，草字有亮，乃丐帮的八代长老。那这家伙是谁？模样倒是雄赳赳的，怎得如此脓包，给人略加整治便其大呼小叫，不成样子。这话一说，群盖都敢脸上无光，暗自羞惭。有些人瞧向石火龙的眼色之中，已带着三分轻蔑，两分气恼。这位便是本帮史帮主，他老人家近来大病初愈，身子不适。你是客人，我们让你三分，若再胡言乱道，得罪莫怪。小翠，将那封信还了给他。是。那被唤作小翠的黑衣侍女从怀中取出一封信来，托在手中。张无忌一瞥，见封皮上写着面臣名叫韩大爷，山童亲戚，另一行写着四个小字，丐帮史坚。啊，这是小贱婢，原来途中一再戏弄老子的偷信贼便是你这死丫头。张棒龙头边骂边挺起手中铁棒，便要扑上前去撕拼。那黑衣少女咯咯一笑，先手一扬，那封信平平稳稳地向着张棒龙头飞去。张棒龙头当即一把抓住。哼，我丫头是丫头，可是没死，这么大的人连封信也看不住，不害羞？张无忌那晚曾见石火龙命掌棒龙头送信去给韩山童，以韩灵儿为要挟，挟他归降丐帮。此时听了这番对答，料知必是那些白衣黑衣少女途中戏耍掌棒龙头盗了他的书信，以致他破得重返卢龙。但是掌棒龙头武功精强，听他说话竟是直至此刻方知戏耍他的人是谁。那么这八名少女若非有过人的机智，便是身具极高武功，更可能是那黄山美女暗中主持，将一位丐帮高手耍得团团乱转。想到此处，不禁对那黄山女子好生感激。韩山童奇异怀似，驱逐达子，道路传言都说他仁厚好义，不饶百姓。既是这么一位英雄人物，岂能为了儿子而背叛明教，投降丐帮？你们就算将这信送到韩大爷手中，那也只是自讨没趣而已。我见这位龙头大哥糊涂的可笑，又因丐帮中有件大事需他亲自在场，才解下他的信来。多谢大姐援手相助，张无忌有礼。不必客气。你们以为擒住了韩灵儿便能逼迫韩山童投降吗？掌棒龙头大哥，那日你在道上接连受阻，以为改行小道便能避过吗？就算避过了，这信送到了韩山童手中，与你丐帮也没好处。陈友谅听了这话心中一动，接过那封信来，只见封皮完好无缺，撕开封皮，抽出信笺，一瞥之下，脸色登时大变。原来，一封向韩山童招降的信，已变成丐帮向明教投诚的降书。文字中卑躬屈膝，极尽谦意。什么自入园以来，所作所为实属万恶不赦，自今而后决定痛改前非，勿肯明教宽宏大量，既往不咎，请收录作为下属，彼为驱赶元鲁的马前先行。
此时黄山女子又是一声冷笑，不错，这信我是瞧过了，但不是我改的。我看了此信，才知掌棒龙头早已着了人家手脚，上了大当。我念着跟丐帮上一代的渊源，不愿威名赫赫的天下第一大帮到今日如此出丑露乖，这才结了下来。你们想想，此信由丐帮掌棒龙头亲自交到明教手中，丐帮今后还有颜面立足于江湖之上吗？一时间，传功长老、执法长老、掌拨龙头、掌棒龙头等先后接过信来，一看之下无不惊怒，却又不禁暗叫惭愧。果如黄山女子所言，这封卑辞奴颜、没半分骨气的降书一落入明教之手，丐帮丑名扬于天下，所有丐帮弟子再难在人前直立。如此说来，黄山女子截下这封书信，实是帮了丐帮一个大忙。然则偷换书信却又是何人呢？哼，你们想问这封信是谁换的是不是？这掌棒龙头，你除下外袍便知端地。掌棒龙头早已满脸涨得通红，颈中青筋根根凸起，听得那黑衣少女之言，当即双手拉住外袍两边衣襟一扯，噗噗数声轻响过去，扣子尽数崩断，他向后一甩，已将外袍丢下。那便怎地？这话音未落，只听得他身后裙盖齐声惊呼，似乎瞧到了什么怪异物事。什么？他转过身来，只见六七个人指着他的背脊。掌棒龙头更是焦躁，双手一阵乱扯，撕破内衫前襟，将贴肉的衣衫除下，露出了一身求缠纠结的肌肉。回过内衫一瞧，只见衫上用靛青绘着一只青色大蝙蝠，双翼大张，狰狞可怖，口边点着几滴红色的血点。传功长老、执法长老等一见，是齐声惊呼：青翼蝠王韦一笑。韦一笑从前少到中原，声名不响，但近年来在江湖上神出鬼没，大显身手，威名之盛已颇不下于白眉鹰王。若非韦蝠王这等来无影去无踪的轻功，原难戏弄的这掌棒龙头全无知觉。好啊，原来是你们这批魔崽子戏弄老夫。掌棒龙头劈头把衬衫扔向张无忌，张无忌衣袖轻拂，那内衫为一股劲风带得冉冉上升，挂在亭中一株银杏树丫枝上，临风飘扬，山上那只吸血大蝙蝠更显得栩栩如生。掌棒龙头，必叫韦蝠王手下留情，你难道不知吗？他当日若要取你性命，你便怎样？掌棒龙头听了这话一琢磨，不由自主地打了个寒噤。陈友谅心知此事越闹越臭，只有拦下不理，视为上策。请问姑娘高兴，不知与我们丐帮有何渊源？跟你们有什么渊源？我只跟这根打狗棒有些渊源。黄山女子说着，向丑女童手中的青竹棒一指。群盖早认出这是本帮帮主信物打狗棒，却不明何以会落入旁人手中。个人的眼光都瞧着石火龙，但见他脸色惨白，不知所措。传功长老凑近石火龙，小声询问：帮主，这女孩拿着的打狗棒是假的吗？我看多半是假的。好，那么你将真的打狗棒取将出来，比对比对。这打狗棒是丐帮至宝，怎能轻易示人呢？我也没随身携带，若有失落岂不糟糕？
群丐一听都觉这句话不成体统，身为丐帮帮主怎会怕打狗棒失落？正在这时，那丑女童将竹棒高高举起。大家来看，这大狗棒是本帮一代代传下来的棒，怎么会假？群丐听他口称本帮，都暗自惊奇，走近细看，见这棒晶润如玉，坚硬胜铁，却是本帮帮主的信物打狗棒无疑。个人面面相觑，不明其理。素闻丐帮帮主以降龙十八掌及打狗棒法两大神功驰名天下。小红，你先向史帮主讨教讨教降龙十八掌的功夫。小林，你待小红胜了之后，再向史帮主讨教讨教打狗棒法的功夫。是。姑娘不肯见识性命，已是没将丐帮放在眼里，更令两名小婢向我们帮主挑战，江湖上焉有这个道理？史帮主，待弟子先料理了这两个丫鬟，再来领教这位姑娘的高招。咱们要瞧瞧，到底是何方高人如此轻视丐帮。他奶奶的，很好，就请陈长老下场。姑娘叫我讨教降龙十八掌，你会这路掌法吗？是降龙十八掌是用剑的吗？史帮主何等身份，怎能跟你小丫头动手过招？降龙十八掌的神功岂是你小丫头轻易见得的？说着，陈友谅手提宝剑向前跨了一步。黄山女子眉头微皱，瞥眼望向一旁的张无忌。张教主，我求你一件事。姑娘请说。请你将这姓陈的家伙撵了开去，将那冒充史帮主的大骗子揪将出来。张无忌先前只一招便将石火龙擒住，觉得他武功实在平庸之极，再想起那日韩灵儿一口浓痰吐去，石火龙竟没能避开，心下早已起疑。又见他事事听陈友谅指点，自己没半点主意，凭他武功实践绝不能为丐帮之主啊。这时听黄山女子说他是冒充帮主的大骗子，前后一家印证，一字明白了六七成。他一点头，已踢到了石火龙的身前。哎，石火龙跟着一招冲天炮打出，砰的一拳打在张无忌的胸口。降龙十八掌神功是这般脓包吗？张无忌伸手抓住石火龙胸口衣襟，将他提起。不放我，帮主！陈友谅自知非张无忌敌手，不等他动手，已自行退入人丛。这时，那丑女童突然放声大哭，扑将上来。他抓住石火龙，乱撕乱打。石火龙给张无忌拿住后心穴道，动弹不得。他身材高大，那女童的小拳头直打到他肚子。张无忌手臂一拗，向他脑袋按了下。女童抓住他的头发一扯，石火龙满头头发忽然尽皆跌落，露出油光晶亮的一个光头。原来他竟是个秃头，头上戴的是假发。乱抓之下，那女童忽然又抓下了他一块鼻子，却并无鲜血流出。众人惊奇已极，凝目细看，原来他鼻子低塌，那高鼻子也是假装的，裙盖一阵大滑。你是谁？怎么来冒充十帮主？说你是谁？你是谁？快说。张无忌提起假帮主的身子重重一顿，摔得他七荤八素，半晌说不出话来。张无忌微微一笑，自行退开，心想此人冒充石火龙，真相既然大白，自有群丐跟他算账。掌棒龙头性如烈火，上前左右开弓，啪啪啪啪的打了他七八个重重耳光。不干我事，不干我事，是陈长老让我干的。陈友谅呢？
快追他回来！是。数名七代弟子应声而出，追出门去，却已不见陈友谅人影。料想他一见事情败露，便弃了这不中用的冒牌货，逃之夭夭。第四集，上回说到，丐帮数名七代弟子追出门去，却早已不见陈友谅的人影。庭中的丐帮人众瞧着那假帮主，自是怒不可遏，而掌棒龙头更是忍无可忍，破口大骂：“侄娘贼，你是什么东西，要老子向你磕头，叫你帮主，老子打死你！”冯兄弟不可鲁莽，你一掌打死了他，什么事都查不出来了。姑娘，若非姑娘拆穿此人奸谋，我们至今兀自蒙在鼓里，姑娘芳名可能见是否，必帮上下同感大德。听得执法长老这番问话，语态谦抑，黄山女子微微一笑：“小女子幽居深山，自来不与外人往还，姓名也没什么用处。至于这一位小妹妹，你们之中难道没人认得她吗？”“啊，她是谁啊？群盖瞧着这个女童，没有一个人认得。传功长老忽的心念一动，踏上一步：“她的相貌有点像史帮主夫人呐，莫非？不错，她姓史，名红石，是石火龙史帮主的独生女儿。”“史帮主临危之时，要他夫人抱了这孩子，携带打狗棒前来找我，为他报仇雪恨。”“什么？这帮主归天了？什么？姑娘，你说史帮主已经归天了？他老人家是怎么死的？”相传丐帮神功降龙十八掌，在北宋年间本为28掌，当时的帮主萧峰武功盖世，却因为契丹人的身份遭驱逐出帮。后来呢，他去繁就简，将28掌减了10掌，成为降龙18掌，由义弟灵鹫宫虚竹子代传，由此世代传承。到了南宋末年，虽继位帮主耶律齐得岳父郭靖传授而学拳，但此后的丐帮历任帮主因根底较欠，最多也只学到了14掌为止。石火龙所学到的共是12掌，他在20余年之前因苦练这门掌法时内力不济，得了上半身瘫痪之症，双臂不能转动，自此协同妻子到各处深山寻觅灵药治病，将丐帮的帮务交与传功执法二长老、掌棒掌拨二龙头共同处理。但是二长老二龙头不相同属，各管各的，帮中巫医净医两派又机不相能，以致偌大一个丐帮渐趋式微。带着假帮主最近突然现身，年轻的丐帮弟子从未见过帮主，而传功长老等人和石火龙一别20余年，见着假帮主相貌甚似，又有谁想得到竟会是假冒的？此时黄山女子叹了口气，道出实情：“石帮主是丧生在混元霹雳手陈坤的手下。”“哎，不对啊，我在光明顶上亲眼见到陈坤尸横就地，怎么会去杀死石火龙呢？那定是他在上光明顶之前干的事儿。请问姑娘，石帮主丧生已有多久了？”“去年10月初6，距今2月有余。这就奇了，不知姑娘何以得知是陈坤那老贼下的毒手？”“史夫人言道，史帮主和一名老者连对11、12掌，那老者呕血先走，石帮主也为那老者掌力所伤。石帮主自知伤重不治，料想那老者3日之后必定元气恢复，
冲来寻衅，当即向夫人嘱咐后事，说出仇人姓名，乃混元霹雳手陈坤。石帮主双臂瘫痪之症其实已愈了九成，他曾得降龙十八掌中的十二掌真传，武功已是江湖上一流高手，但竭尽全力十二掌使完，仍难逃敌人毒手。传功长老脸现悲愤之色，以肮脏的衣袖为史红石擦去泪水。好了好了，不哭了啊，小师妹，帮主之仇即我帮上下数万弟子之仇，咱们终当庆祝那混元霹雳手陈坤碎尸万段，以报帮主大恨。不知你妈妈眼下在哪里呀？我妈妈在杨姐姐家里养伤。史红石用手指着黄山女子，众人直至此时方知那黄山美女姓杨，至于她是何等人物，仍猜不到半点端倪。史夫人中了陈坤一指幻音指，伤势不轻，长途跋涉来到舍下已奄奄一息，今后是否能够全可，那也难说。这陈坤不知跟老帮主有何仇怨，竟然下此毒手。据史夫人转述史帮主遗言，他和这陈坤素不相识，仇怨两字更无从说起，因此他老人家直到临终仍不明缘由。据史夫人推测，多半是丐帮中人什么地方得罪了陈坤，因而找到史帮主头上。这陈坤为了躲避谢逊，数十年前便已在江湖上销声匿迹，不知所踪，丐帮弟子怎能和他结仇？看来其中必有重大误会啊。执法长老说话间，掌拨龙头一直在旁静听，一言不发，这时却突然抓起一柄弯刀架在那假冒石火龙的秃子颈中，命他将自己姓甚名谁，胆敢假冒史帮主的原因快快说来，一面威胁，一面还将弯刀一斜，将一张椅子劈为两半，随即又架在那秃子颈中，只把那秃子吓得魂不附体。我小人名叫赖头猿刘敖，本是山西谢县乱石岗山寨中的一名头目，那天下山做没本钱的买卖，碰到了陈友亮陈长老，还有陈长老的师傅。陈长老的师傅是谁？他师傅是个老和尚，身子很瘦，武功可高得很了，那叫什么法名小人却不知道啊。陈友亮出身少林派，他师傅是少林派的高僧，法名元真，早就圆寂了，他还有什么师傅？元真就是混元霹雳手陈坤。于是张无忌将陈坤化名元真混入少林寺拜神僧空见为师等情由简略说了，跟着又说元真如何偷袭光明顶，终于为阴野王所击毙，其后尸身却又突然不见。多半陈坤在光明顶上并没有死，他装了假死，混乱中悄悄溜走了。掌拨龙头所言极是，若不是他又去和史帮主动手害死了这位大高手，谁也不知陈坤尚在人世。刘敖，你遇到陈长老和他师父却又如何？那天陈长老一脚将小人踢翻了，提剑要杀，小人忙磕头求饶，陈长老对小人左瞧右瞧，忽然跟他师父说小人挺像他们前天所见的那个人，他师父摇头说年纪不对，鼻子塌了，又是个秃头，陈长老便笑说他有法子弄得像，于是他们叫小人跟着他们到谢县，住在客店之中，陈长老去弄了些石膏，装高了小人鼻子，
又叫我戴上了假的白头发，乔装成这等模样。各位老爷啊，小人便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来戏弄诸位。只不过是陈长老这么说，小人只好跟着唱错了。操他娘的，小人狗凭一条，全捏在他手里，那是无可奈何呀。小人家中尚有80岁的老娘，诸位大爷饶命则个，饶命则个呀。原来罪魁祸首竟是陈友谅这奸贼，他师徒二人野心勃勃，妄图独霸天下，是以害死了史帮主，命这小毛贼冒充做他们傀儡，再想进一步挟制明教，笼络少林武当峨眉三大派。这奸计不可谓不毒，野心不可谓不大。宋青书呢？宋青书到哪去了？一句话提醒了众人，原来个人这些时候中只注视着丐帮帮主黄山女子史红石等人，没有防到宋青书竟也布着陈友谅的后尘，早不知何时溜之大吉了。说到此时，印证各事，陈友谅的一番阴谋终于全盘暴露。川宫长老向黄山女子深深做了一揖：杨姑娘有大德于毕帮，丐帮不知何以为报。我先人和贵帮上代渊源甚深，歇歇微老，何足挂齿。这位史家小妹妹，你们好好照顾。黄山女子说着躬身一礼，黄影一闪，已掠上屋顶。传功长老待要留他之时，却见那四名黑衣少女、四名白衣少女一齐跃上屋顶。琴声叮咚，箫声呜咽，片刻间琴箫之声飘然远隐，趣味中而人已不见，倏然而来，倏然而去，众人心下均感一阵怅惘。传功长老携了史红石的手，请张无忌进厅内说话，群盖则恭恭敬敬地站在一旁，请张无忌先行。张无忌走进厅内，和传功长老等分宾主坐定。周芷若坐在他肩下，张无忌方才请问了传功长老、执法长老诸人的姓名。曹长老，我义父金毛狮王若在贵帮，便请出来相见，否则一盼视之他老人家的下落。哎，陈友谅这奸贼玩弄手段，累得丐帮愧对天下英雄。不瞒张教主说，谢大侠和这位周姑娘确实我们在关外合力请来，我们在茶水里放入了毕帮独门迷药，迷倒了谢大侠和周姑娘，就请他两位大驾到了此间。陈友谅说要着落在谢大侠身上追寻屠龙宝刀，而周姑娘呢，则是收服武当派和明教的香儿。六日之前的晚间，谢大侠突然击毙了看守他的毕帮弟子，脱身而去，所毙丐帮人众，棺木上停在后院未葬。张教主若是不信，可请移驾到后院审查。曹长老既如此说，在下焉敢不信。那么从卢龙一路向西，留有毕教联络的记号，在下查得却非本教兄弟所作，不知此事跟贵帮是否有关？说不定是陈友谅那次所做的手脚，说来惭愧，兄弟实无所知啊。这便是了。小妹妹，这位杨姐姐住在哪里？你从前识得她吗？我从前不识，爹爹死后，妈妈同我带了爹爹的竹棒，坐车走了好几天，就不坐车了，上山去。妈妈走不动了，歇一歇，在地下爬了一会儿，后来到了树林外边。妈妈大叫几声，一个穿黑衣的小姐姐从林中出来，后来杨姐姐出来，问了妈妈许多话。
拿着棒去了半天，后来妈妈昏了过去，再后来杨姐姐便带了我，又带了八个穿白衣裳黑衣裳的小姐姐，坐了车子来了。史红石年纪又小，说不出个所以然，问到地名日子也是一概不知，从他口中竟探不到半点端倪。张教主，贵教寒山童大爷的公子尚在臂膀。传功长老转头吩咐了几句，一名丐帮弟子匆匆进去。过不多时，只听得韩灵儿破口大骂的声音从后堂传出：你们这些不得好死的臭叫花，又来欺骗老子！我们张教主身份何等尊贵，岂能驾临你们这帮臭叫花窝来？我劝你们成早杀了老子，要我投降，想也休想！丐帮众长老听了他的话，均有尴尬之色。张无忌敬重韩灵儿的骨气为人，站起身来抢上几步，见他怒气冲冲地从后壁大踏步走出来，便上前招呼：韩大哥，我在这里，这几天委屈了你了。这教主，真的是教主啊？张教主，果然是您老人家来了，这可想杀小人了。您快传下号令，将这些臭叫花杀个干净。韩大哥快请起。丐帮诸位长老也是中了旁人奸计，致生误会，此刻已分解明白，大家成了好朋友。韩大哥瞧在兄弟面上，不必介意。听了这话，韩灵儿站起身来，向传功长老等怒目而视。本想痛骂几句，溢出心中的怒气，但教主既已如此吩咐，只得强自忍耐。张教主今日光临，实是毕帮莫大荣宠。快，整治筵席，大伙儿一来竭诚欢迎张教主，二来向峨眉派周掌门致歉，三来向韩大哥赔罪啊！快快快！执法长老言毕，一旁早有众弟子答应了下去，但张无忌心悬义父安危，有许多话要向周芷若询问，实在无心饮食，当即抱拳辞谢。但传功长老等挽留再三，张无忌见其意诚，倘若就此便去，不免得罪了丐帮，只得留下御宴。席间丐帮诸高手又郑重谢罪，并说已派丐帮中弟子四处寻访谢逊下落，一有讯息立即遣吉族报与明教知道。张无忌谢了，与朱长老龙头席上定交，痛饮而散。张无忌、周芷若、韩灵儿三人当晚便在卢龙一家小客店中歇宿。张无忌睡不着觉，独自走到郊外一座小山岗上，背倚大树，静下心来思量义父到底到了何处，要如何救他脱险，这是目前的第一急务。先前我只当陈坤已死，许多疑惑不解之事便没往他身上想去，既知他尚在人世，不少疑窦当可有了线索。武林中人个个要找我义父，自是为了他那口武林至尊的屠龙宝刀。范幼时曾说，他得知汝阳王和陈坤处心积虑要灭了我教，便是因跟踪陈坤而起，那是20多年前的事儿了。金刚门的R2R3以金刚指力折断于三伯的四肢，其实爹爹和妈妈还没成婚，我尚未出世。后来鹤比翁打了我一掌玄冥神掌，想逼我说出义父的所在，用意都是在劫夺屠龙宝刀。汝阳王执掌兵马大权，这些江湖上的行径他未必知道，这一切勾当多半是出自于陈坤的计谋。如此说来，于三伯残废，我爹娘自尽，太师父和众位师伯叔为了救我而受尽辛苦，我又是身中阴毒的苦楚，都是陈坤这厮所造的孽。他作恶绝不会至此而止，此后则是他和赵敏二人联手所干的了。六大派高手被擒，
绿柳山庄下毒等事，他也必有份。现今他又和陈友谅合谋，当真了不起啊。陈坤这恶贼投效汝阳王，志在灭我明教，绝非只为了贪恋一场富贵。张无忌一想到陈坤和陈友谅的阴险狠辣，再加上一个赵敏，三人都是当时一等一的厉害角色，这三人跟明教作对，自己虽有杨逍、范瑶、外公、韦福王等好手相助，只怕也不是他们对手。想到这里，不禁额头汗水涔涔，越想越惊。义父何止若跟我分手只半天，便让丐帮用迷药擒了去？丐帮那些看守的弟子，只怕不是我义父杀的。哎呀，莫非是陈坤下的手？那晚从窗中跳出来的，恐怕是陈坤而不是义父。我一路上所见的明教联络记号，笔画苍劲有力，显示有极深厚的内力。赵敏手下的好手中，玄明二老不知我教联络的方式，陈坤那厮却可能知道。他引我到冀北各地，多半是约好了玄明二老要围攻于我。不知如何，他三人竟没能联手。难道是赵姑娘不许他们杀我？哎呀，义父倘若落入了陈坤手里，那可糟糕至极了。张无忌顺势想到陈坤和陈友谅情趣谢逊，该当不是出于少林派之意。他们所以杀石火龙，命人假扮帮主，是为了控制丐帮，继而挟制武当派和明教。若不是汝阳王下的命令，便是出于陈坤的私心，那么谢逊极有可能是给囚禁在大都。想到这里，张无忌决定赶赴大都，设法联系杨逍等人，共同商议营救谢逊。